我上个厕所去。我跟你去啊。不用，我自己去。你可害怕呀？我不害怕，没事儿。我不去了，我又没感觉了，假意啊。我喝水去啊。你喝啥水？那床头不有吗？昨天晚上给你放了的。我又不渴了，没事，不喝了。你喝一点，嘴唇热一点，抿一口。我不喝了，我怕上厕所，不喝了。送你个礼物了，我看你最近打呼噜越来越严重，还有呼吸暂停的情况。我上网查了，你这是阻塞性睡眠呼吸暂停综合症，我担心你出事儿，就给你买了这个飞利浦止鼾睡眠机，能缓解你打呼噜和呼吸暂停的情况，咱俩都能睡好觉了。这么神奇啊？你给我试试。这款止鼾睡眠机5寸高清大屏，操作简单，运行声音也特别小，晚上你也不用担心影响我的睡眠。它还能根据呼吸调节压力，延时升压，能够让你在入睡前适应里面的加压空气，就不会那么难受了。智能加湿加热，冬天也很舒服。今晚你就带着睡觉，看看感觉怎么样？谢谢媳妇儿，我也得减肥了。媳妇儿，我昨晚睡得真舒服啊，这喉咙一点也没干，应该也没打呼噜吧？你睡得咋样？你不打呼噜，我睡得可实了。哎呀，这飞利浦止鼾睡眠机厉害呀，以后就带它了。谢谢媳妇儿。